Hello， 大家好，我是林轩。今天呢，我要去花莲参加一个赏萤活动的开幕典礼。有兴趣的人呢，可以点右上角资讯卡去看那支影片。我今天比较特别一点，我不是要搭一般的普悠玛过去，我是要搭环岛列车。听说上面呢还可以唱 KTV 啊，然后还有吧台之类的。那今天我就要来带大家开箱这个环岛列车，走吧。这个环岛之星，它就是莒光号。就一般不是火车都是车长验票嘛，但如果你搭这个环岛之星的话，会有一个穿绿衣服、长得很像导游的人来帮你验票。两个车窗挤过器，一个是在6号位置的墙面上，一个是在28号。那车窗挤过器是要用来做什么样？谢谢。哇，这是我们的早餐，有汉堡、可颂，然后里面还有一些生菜。糖跟奶需要吗？不要。3杯小薯条，谢谢。它这个早餐好营养哦。下一个车厢是 KTV， 超酷的。我们现在呢要去另外一个车厢，几乎都没有人，超清幽的。这种位置是我会很喜欢的位置，因为它就是专门为单人而设计的，然后旁边还有插座，它就是直接面对窗外。刚好这个位置啊，从台北开到花莲的这条路这个方向刚好是面海，所以你就可以边在这边工作用电，然后一边赏海之类的。这边还有飞镖哎。这个环岛之星是超神奇的，这个火车本身它就是一个莒光号，就我们平常有搭火车会搭的火车，但它服务圈的同飞机甚至更高级，活动行程还蛮紧凑的。因为我们总共搭车也才搭2-3个小时，好像还有什么饼干 DIY 制作，它每一天都有对，每天不一样，它有个行程表，就是从礼拜1到礼拜天的行程。我们等下请气球大师做一个那个蜡笔小新给我们，不公平。樱桃小丸子，然后他会不会做樱桃小丸子？啊，我知道了，我帮你决定吧。我知道你会喜欢什么感觉。真的吗？我感觉非常的准，几乎没有失手过。我要给你一个，就是我觉得你可能会喜欢的卡通，而且一定要有惊喜的感觉，对不对？既然你会讲小丸子，你就是喜欢有惊喜的感觉。该不会是小玉吧？各种颜色都有。你有没有喜欢什么？我想要蜡笔小新，3个颜色而已吗？对，这3个颜色，而且就是这3种颜色。紫色该不会是那个吧？不是胆小狗英雄吧？这个是我所有造型中的王牌，隐藏版中的隐藏版。还是你每个都中，每个都是一样？被发现了，被发现了！哇，可以耶，超可爱的。OK。
到吧？好，由于你们刚对我不信任，我们今天到这边为止。没有，我是蜡笔小新。好，看蜡笔小新。这太猛了！超可爱，超可爱。为什么小丸子跟细菌人会有关系？好，我跟你讲为什么？因为根据我的经验，那种比较正的女生都喜欢这种小坏蛋。你是对每个人都这样讲？没有，别这么说。我做那么小就是方便旅客期待，然后我也希望他们有时候可能有些风景，他们人不想入境就可以拿着气球拍。小新感觉好可这样就会感觉到。小新。对啊，小男生的感觉。谢谢。这门女推快哦。谢谢。超可爱的。超可爱。我觉得细菌人太狂了，细菌人太强了。这个啾啾好可爱。我一开始以为他做瓜牛，我以为他做蟹老板还是什么的。花莲有许多的著名景点，像是太鲁阁国家公园拥有世界级的峡谷景观，其中天祥、九曲洞、燕子口、长生祠都是东西横贯公路上非常有名的风景名胜。他刚发了一个纪念小饼干给我们。好，那因为呢，我原本在花莲路的结尾就是有出了一点小问题，所以我就回到台北再录一次。那我来总结一下我这次搭乘环岛之星的心得。环岛之星呢，它其实本身就是我们平常搭的那种莒光号的其中几个车厢，它本身是台铁跟义游网一起合作的。那在义游网的官网上面也会有很多环岛之星搭配的行程。那它本身会绕台湾一圈，那每一天不同的时段会有不同的活动。像我们这次好像有饼干 DIY， 但是我没有去参加。那我们从台北出发一直到花莲的这段时间大概有2个半小时，那整个过程呢我觉得超级充实的。那餐点部分呢，它是比较偏向健康的轻食类，就很适合各种年龄层，就适合长辈适合小孩吃。那对我来讲呢，它是可以吃得很饱，甚至还吃不完。然后饮料呢，就是跟一般你去素食店啊或一般餐厅可以看得到的那几种饮料，我觉得就有点是像是飞机上的那种服务，甚至它是比飞机上面的服务还要再更好。最有趣最印象深刻，应该整车的乘客都跟我一样，就是气球的桥段。那个气球师呢，他是会为每一位乘客做一个专属他自己的小气球，而且他真的很厉害，他非常会跟乘客互动，而且你想要什么样的卡通他几乎真的都做得出来，皮卡丘啊、卡比兽啊、龙猫、招财猫、三眼怪什么的他都会，真的很强。而且气球本身小小的就很方便你旅行的时候携带。那整体来讲呢，我觉得这个环岛之星它比较适合家长带小朋友或是带长辈那种家族旅游出来，但就比较不适合那种自助旅行或自己一个人旅行的那种背包客，或是你很想要在火车上好好休息的那种人，因为整个活动都很充实，然后整个车厢的氛围也都蛮热络的，就你真的很难好好休息。所以就是看不同的族群不同的需求。那以上呢就是我搭乘环岛之星的心得。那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记得帮我在影片下方按一个大拇指。你也可以追踪我的 Instagram， 我会在里面分享一些我平常的旅游日常、生活日常。那还没有订阅我频道的人呢，也欢迎按订阅跟小铃铛。那现在呢，真的一定要按小铃铛才会收到通知。我是林轩，下次见，拜拜。它是一个看车的车厢，去看。我们现在呢来到市集了，然后这边每一个市集都觉得超可爱的。